Hello， 大家好。省级饭店把香蕉装进苦瓜里面，上桌就是一道招牌菜，竟然卖到58一份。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到底是怎么做的。也不知道谁想的这个方法，香蕉竟然跟苦瓜在一起了，这样一搭配还是一道招牌菜。吃一次还想吃第二次，真的是太美味了。首先准备一根粗一点的苦瓜，把苦瓜给它去头去尾。然后像我这样把苦瓜切成3份，大家看一下，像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准备一根筷子，像我这样操作，一直把苦瓜的瓤给它捣出来。不一会儿功夫，苦瓜的瓤就全部捣出来了。操作起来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大家看一下，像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现在再准备一个小刀子，把苦瓜里面的内瓤给它刮掉。苦瓜的内瓤非常的苦，刮掉以后口感吃起来更佳，像我这样来回慢慢的刮就可以了。大家看一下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全部处理好以后，放入水中给它清洗干净。苦瓜的内瓤掏过以后会有很多的残渣，清洗干净以后，锅中烧水，用大火烧开。水开以后，把苦瓜下进来，然后往里面加入少许的白糖，这样苦瓜吃起来就不会那样苦了。焯水2分钟就可以，千万不要给它煮烂了，煮过头了成型就不好看了。煮好以后用筷子夹出来，夹出来以后放入凉水中给它过凉，放入凉水中浸泡2分钟就可以了。全部放凉以后，咱们剥一根香蕉，像我这样把香蕉装到苦瓜里面，接下来把多余的这一节给它切掉。现在再把苦瓜给它切成厚片，这里注意一下，千万不要切得太薄，切得太薄香蕉就很容易脱落。切成像视频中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全部切好以后，找一个大盘，把香蕉装入盘中。全部装好以后，准备适量的果汁，把果汁浇在苦瓜上面，这样苦瓜吃起来就非常的清爽。最后放上枸杞，搭配一下颜色。全部点缀好以后，美味即成。省级饭店非常火爆的一道苦尽甘来就制作完成了。这样做出来的苦瓜微苦，而且清热去火，香蕉绵软香甜，搭配上果汁，真的是太美味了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区给我留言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见。